基本上作为一个销售文案写手，你会需要知道一些东西。那当然，你对于销售这件事情，你会需要有更深入的了解。那我自己是属于，我不知道每个人学习资讯的东西的喜好不太一样。那我自己呢是属于这种非常认同这个孔老夫子讲的这个所谓的“无道一以贯之”这样的概念。我看到他讲这句话，我觉得就不知道为什么就非常的喜欢。我觉得非常向往，因为他说他的所有的这些道理可以用一个道理来贯通。我觉得哇，这个境界太棒了！因为当你抓到那个一的时候，其他的东西都变得理所当然，各就其位，它不会是非常杂乱的。不知道，你告诉我说销售文案应该要这样写，它就会成交。我说为什么？你不能跟我讲说，我最讨厌听到的答案就是不要问为什么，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它有效。那我就会觉得说好吧，可是总是会有一个说，可是它到底为什么？它在整个的销售的过程当中，销售的逻辑当中，它的地位到底是在哪里？为什么它有效？为什么它要这样子做？那所以我自己在这个研究任何的东西的过程，其实都会朝这个方向去想，就是有它背后的逻辑跟架构是什么。那因为我刚刚讲我左边的能量68%的关系，所以在这个部分我可以讲说是我最擅长的方向之一。所以呢，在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谈一谈，在这个以销售文案写手来讲，你会需要知道的关于销售这件事情的根本。那我在最近这一段时间呢，我非常喜欢用这个我们的中国传统5、6千年的这个古老的智慧，叫做易学的这个概念来整理我的所有的东西。那么所以在这边我就要借用一个我们的顺流支付法则那个我们代理的这套东西当中讲到的方程式，叫做财富方程式。财富方程式叫做财富等于价值乘以杠杆。那么我常讲，就如果你理解这个方程式的话，你可以解读世界上所有的金钱流动。那这个方程式对于你要写销售文案，它的重要性在哪里？因为写销售文案，你希望能够达到的目的，就是把在世界上流动的金钱当中的某一部分引导到你这边来吧，是吧？这是你销售文案写完丢出去的重点嘛？如果丢出去之后都没有事情发生，那你写这篇干什么？所以你写这篇的目的是要把金钱引导到你这边来，所以当然你会需要回过头去了解一下世界上的金钱是怎么样流动的。所以了解就通过这个方程式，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就是说我们讲说，既然讲流动，可以直接连接到大家可能比较容易联想的我们来想象一条河流好了。假设有一条河流，它从这边流到那边，我们会很直觉的知道哪一边的地势比较高，哪一边？从这边流到这边，这边比较高。那边比较低，因为水往低处流，所以一样，世界上的金钱流动，我们讲水要流动会需要有高低落差，对吧？所以如果这个高低落差越大，它流动的速度越快越慢？越快，水流是这样。那如果讲到钱的流动的话，也一样，第一个它会需要有高低落差，而且它的高低落差越大的时候，它的流动就越快。所以这个高低落差就叫做价值差，价值的落差。所以价值落差越大，它流动速度就快，而且水往低处流，所以钱是由认定价值高的地方流往认定价值低的地方。什么意思？比如说，假设我现在讲说，来这支笔10块钱卖给你。然后你10块钱把这支笔买回去，我们是不是就有一个金钱的流动发生？所以如果这件事情发生的话，我们讲说，我之所以愿意用10块钱把这支笔卖给你，是因为在我的心里面，我认为这支笔的价值高于10块还是低于10块？这支笔的价值高于10块还是低于10块？高于10块吗？我认为它低于10块，所以我愿意用这支笔来交换你口袋里的10块钱。那你愿意用10块钱把这支笔买回去，表示在你心里面，你认为这支笔的价值高于10块，低于10块？高于10块，所以你愿意不要你口袋里的10块钱，你要这支笔，对吧？
所以钱永远是由认定价值高的地方流往认定价值低的地方，关键字在于认定价值。OK。所以了解这一点之后，你就可以去解读所有的金钱流动。那当然，我们还有杠杆这个部分，但是今天不谈哦。杠杆是在你有创造金钱流动之后，你可以去做放大或倍增来扩大这一条河流的流量。然后我们现在来讲说金钱流动的这个部分，认定价值高流向认定价值低，这个部分能够理解吗？所以当你看到有钱在流动的时候，即使你觉得很奇怪，比如说有人被诈骗。它也有金钱流动啊，说奇怪，这要怎么解读？一样啊，虽然是诈骗的，但所谓的诈骗就是他透过诈的方式，透过耍诈的方式来让你认为那个东西的价值很高嘛。所以你认为说，哇，我10万丢进去之后，我最后它就会变100万回来，所以你还是认为它的认定价值很高嘛？你认定价值高，然后他创造出一个，他当然认为这个认定价值低，因为是诈骗嘛。对，我说个谎值多少钱？所以钱从你的口袋流向他的口袋。所以当你了解这个公式之后，你就知道世界上金钱流动是怎么进行的。所以那我刚刚讲说，我最近这一阵子都喜欢用这个我们传统的易学来解释这个。所以我们讲易经里面其实讲的基本的概念就是阴跟阳嘛。所以阴阳之间的平衡跟调和。所以你在建立你的事业、创造你的财富的时候，其实就是这两个东西一样。创造财富的阴跟阳当中的平衡，一直在创造价值是不够的，一直去做放大或倍增，但是不去创造价值，它也会垮。所以它就是这两个东西的平衡。那所以这你可以讲说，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这是财富的两仪。然后有两仪之后就会有四象。所以四象我们就会看到说，其实在东方的哲学常常讲到的是一个循环的概念。在西方的哲学，像我之前研究像是吸引力法则啊等等这些宇宙法则，其实在西方哲学他们喜欢公式。只要这样就会这样，这个加这个加这个乘以这个就会得到这个结果。那在东方的哲学，如果你去看印度教，比如说印度教它有3个主神，那个Brahma、Shiva 跟 Vishnu 这3个神，它其实代表了创造、维持跟毁灭。毁灭是新的开始，所以在印度教哲学里面，你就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循环的概念。那么在我们的传统的这个文化当中，其实谈的也都是循环的概念，所以在易经当中其实也一样谈到这个。所以如果谈到四象的话，我们就会是春夏秋冬。春夏秋冬，所以春夏秋冬是一个循环嘛。我们讲说春耕、夏耘、秋收、冬藏，然后再来就进入到春天，所以它是一次又一次的循环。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样的概念去看，好，这个创造财富的过程，如果我们锁定在价值的交换的话，它一样会有春夏秋冬的循环。所以第一个动作是我们讲到价值，第一个是我们必须要去创造。第一个动作是在春天的时候，春耕。春耕，所以它是创造，或者是找到价值。所以不见得是你一定要你自己在研究室里面或者在家里去发想出一个新的 idea， 创造出一个新的产品，你可以去市面上去找。所以比如说像刚刚我们的那个财富动力那张图里面，如果你是偏向上面的，比如说我们在追踪点有创作者啊、明星啊，或是技师，他可能是比较偏向创造价值。那在下面的这3种型的人，他可能是比较找到价值，到市面上去找。所以刚刚我们这边就有一位媒合者嘛，在右下角。在这个图的右下角那边，所以它偏向下面这边，它就可以透过比较适合用找到价值的方式。但是 anyway， 在春天的时候，我们讲春耕，所以我们先去创造找到价值，然后到夏天夏耘，所以我们要针对这些创造或找到的价值去做些什么。所以在这边我们要做的事情是跟我们的市场去沟通我们的价值。然后再来是秋收，那在这边我们要做的是传递或是提供价值传递。然后在冬天的部分，我们就会进入到冬藏啊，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在冬天啊秋收了之后，
我们可能会开始检讨过去这一年发生的事情，然后看看有没有从中可以学习到一些什么。所以在这边可以说是我们取得市场的，你可以讲说是回馈是这样写，取得回馈，然后你可能是做分析，然后我们做下一年的计划。所以在整个的我们讲说价值交换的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有这几个依照春夏秋冬循环的这几个动作，所以找到价值，然后跟市场沟通价值，沟通的成功的话，白话一点讲，叫做有人会买这个东西，然后我们就把价值传递给他。所以传递价值的这个过程，当然是透过我们的产品、服务。产品或服务去传递价值，然后呢，在这个事情完成之后，如果你有一个事业的话，或是你做一个文案写手，你要去看一看说 ，OK， 那在这当中我可以学习到什么？所以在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如果依照这样的循环来看，销售文案的这个位置是在哪里？哪里？沟通价值。所以销售文案是在这里，所以沟通价值当然可以用讲的，可以用写的，可以用图画，你可以用画的，对。所以有很多方式。那销售文案本身它是用写的来沟通价值的一个过程。所以你会发现，即便你有好的产品或服务，这是我一开始讲的，台湾人很会做好的产品，所以已经有好的产品或服务，但是因为要么就是沟通价值不良，要么就是自认为创造出一个很棒的产品或服务，但是其实根本没有提供出价值，所以他没有办法走到这一关，所以没有办法卖出去，所以就没有接下来。可以了解吗？所以作为一个销售文案写手，你要很清楚知道你在做的事情是什么。你在做的事情是要跟你的市场沟通。你或者是你的公司当中的某个人，他找到或者创造的价值。那当你做成功了之后，就会有这个事情发生，金钱就会从认定价值高的地方流往认定价值低的地方。这表示你创造出一篇高转换率的销售文案，理解吗？好，所以了解这一点之后，你知道你在干嘛。所以我们知道说这边有一个，我刚刚讲说这边会有一个动作叫做买嘛，所以你如果产品卖不出去的话，通常表示它的落差在这边，可能是价值沟通不当。价值沟通不当有一个可能性是，这个东西根本没价值，这是有一个可能性啊。那也有可能是你没有抓到那个沟通正确的点，但你不能排除这个东西真的找不到点可以沟通的可能性。那你说，所以在这两篇当中可能会有一个风险。但是事实上它是一个好事啦。但对你来讲，你可能搞不好在这两天结束之后，你发现说靠，是啊，找不到点，那怎么办？换个产品吧，换个产品，因为真的在世界上有太多好的产品或服务可以去传递价值。对你很难在这个牛粪里面挖出黄金来，说实在，真的，对，除非奇迹发生。所以在这边我们当然就要去看，它就很直接的会出现一个问题嘛，就是那所谓的价值到底怎么样定义？怎样叫做有价值？怎样叫没价值？那在这个部分，作为一个文案写手，你会需要知道的一个核心的点，会是，不管是任何人，他基本上做任何事情，都只有两个驱动力量。